好，来乡亲啊，继续来看云林口湖乡的蚵仔寮学堂，主要是要让学生下课了后有安全的所在通去。这理事长嘛真尽心来找找到各种的课程来培育到在地小朋友。这届学堂是甲亚洲大学来合作，要训练小朋友做导览员。 囡仔头壳顶放一本册，徛的时册袂使落来，这是训练国际礼仪甲仪态。口湖乡蚵仔寮学堂即摆甲亚洲大学合作办8天的导览员的课程。我对这个有兴趣，对外地客人也有礼貌的尊重。课程包括国际礼仪、产业文化、解说各种社会故事以及事物等等。最后一天过考试，通过了就使得到演习证书甲导览员的解说证。从他的坐姿、站姿，还有他的微笑、他的导览解说的一些技巧，我希望呢这一群小朋友能够训练。口湖乡蚵仔寮学堂主要是要让下课了后的学生有安全的所在通去。学堂到今嘛已经有20年啊，理事长真用心找各种课程来培育在地囡仔。 会在线的甲这小朋友去实际的安怎带人咱的亚洲大学因的教授嘛会来。透过导览课程，让囡仔更加了解在地，将学到的知识用在日常生活中。站姿手势呢，